江湖侠士武高强。武侠小说中帮会组织很神秘，通常我一介绍我是洪门的，朋友就会说，哎呦，您是洪门大哥。哎，因为不了解嘛，好像洪门有一层神秘的面纱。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们卡尔加里洪门民居团。我是1976年刚满这个20岁来到加拿大，在香港看这个电影啊，看这个小说里面讲的，啊，洪门就是一个很神秘的社团。1999年吧，我在唐人街开了一个中餐馆，所以接触很多这个老前辈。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国内有一次机缘灾害，这些老前辈其实他们年纪都蛮大的，当时是趁力趁为，为了筹款啊，做了很多事情，所以就改变了我对他们的观感。我觉得跟这个传言不一样。洪门有将近400年的悠久历史，其实洪门的历史就是海外华人艰苦卓越的奋斗史。80年代初我就加入了洪门，那个时候呢，菲律宾几乎每一个社团呢都有洪门人士。当时在卡尔加里唐人街有很多的华人侨团，那么只有我们洪门民治党呢挂了我们中国的五星红旗，那这就让我呢在异国他乡有一种莫名的亲切感。这边呢是我的办公室，我觉得有一张照片非常有意思啊，这是我2009年加入洪门的时候啊，我就回去国内参加了中共党中央组织一个活动。加入巴拿马洪门之前呢、已经近10年没有新人加入巴拿马洪门了。前辈们就说现在跟国内联系啊都说普通话，我们不会讲，我一进来就代表大家呢跟国内沟通联系。卡城洪门协会是在这个1963年成立的，我本身是个武术爱好者，在我加入洪门之后，我就把这个中国武术、太极拳、中国健身气功带进了洪门，借着传统的教派呢，把中国的这种传统文化向世界推广。洪门呢有一个爱国爱乡的传统，那么无论是我们中国的国庆，还是其他一些祖籍国相关的日子，那么我们通常会就是带头做这些活动，而且我们当地的华人呢对我们也特别的信任。无论是维护当地华人合法权益，还是弘扬中华传统文化，洪门都是不遗余力的。武汉市部分医疗机构陆续出现不明原因肺炎病例，检出一种新型冠状病毒，获得该全市城市公交、地铁、轮渡、长途客运暂停运营。国内疫情爆发期间呢，当时呢大家都很揪心，我们第一时间联系了几个侨团，在巴拿马当地采购了100多箱口罩和手套。那个时候真的不想别的，就想着怎么能把口罩赶紧寄回国内。你离祖国越远，你就会发现自己越爱国。无论是战争时期还是和平年代，祖国需要我们帮助的时候，洪门永远都是慷慨解囊。仅用了4天时间就筹到了20万人民币。2月5号我们将20万只口罩寄给国内，后续我们还组织了一系列的义演义卖活动，一直忙到3月，那个时候海外的疫情开始爆发了。记得当时我一个口罩都没有了，中国总领馆、致公党中央都跟我联系，给我们寄送了很多的防疫物资，
我们就把这些一箱一箱的这些物资呢，分别送去每一个侨团。那么当时那些侨团的老人家们拿到物资的时候呢，都非常的感动。那一刻我也感受到了，就是我们海外华侨那种守望相助的情谊和力量。当时也出现了一些针对华人的歧视性的言论，那么我们侨团呢也都会联合起来，积极和当地的政府去反映，维护海外华人的权益。因为防疫要求，我在当地经营的超市成了为数不多营业的商铺。我也响应当地政府发出的倡议，积极在当地分发物资，尽己所能支援当地抗疫。所以小团就像一张名片一样，我们在当地社会的善举也能塑造海外的中国人形象。这次的疫情一直到现在还没有完全的结束，我们也始终在坚守和努力。疫情也让侨团间合作非常紧密。现在我觉得这个侨团自身要更开放，更融合在主流社会。希望疫情过后，中国政府还有我们自工党能提供更多的机会，组织年轻一代的侨胞回国交流。让年轻的血液愿意带着一些前沿的观念想法加入进来，艺术体育都可以作为侨团参与交流新的发力点，侨团能够更好的凝聚侨心侨力，发挥更大的作用，更好的承接历史，也更好的面向未来，生生不息。